標準的審美觀跟你碰撞，控訴你未附俗世眼光，你嘅自然閃亮沒有說謊，為什麼需要世人饒恕自信逼降？不要低頭，光環會掉下來。你是女神，不要為做眼收斂色彩。不要講和威嚴會碎下來。你是女神，不要被下架的化妝掩蓋。流放的你面朝大海，那選美是個很小的舞台，你滿載